继日前在接受美媒采访时证实，北约将在日本设立联络办事处后，日本外交大臣林芳正13号在瑞典又宣称，对俄罗斯和中国在亚洲的军事合作表示担忧，还说俄乌冲突爆发以来，欧洲与亚太地区的安全形势密不可分。林芳正近期屡屡借俄乌冲突之名为北约搅局亚太证明，而这种引狼入室的行为，无疑将给地区安全局势带来更大的负面因素，值得警惕。林芳正13号在瑞典出席欧洲和亚太地区的外长会议上说，俄乌冲突动摇了国际秩序的基础，必须面对国际社会的联合反应。他话锋一转，碰瓷中国，声称中国所谓继续加紧单边企图，用武力改变东海和南海现状，并增加台湾周边的军事活动。China and Russia are strengthening their military collaboration, including joint fights of their bombers and joint naval exercises in the vicinity of Japan. 外界注意到，林芳正近期在欧洲参会期间频频对美西方舆论卖惨。10号，他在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采访时说，日本正面临着严峻而复杂的地区安全环境，声称除了俄乌冲突之外，东京还在应对拥有核武器的朝鲜以及崛起的中国。但他绝口不提，日本正在以年增幅超过20%的速度增加防卫费，日本扩军备武才是地区和平稳定最大的威胁。林芳正还证实，日本正在与北约就设立亚洲首个联络处进行磋商。他还给日方拉距离东亚万里之遥的北约来东京开设机构着部，宣称俄乌冲突的影响已经远远超出欧洲的边界。根据日经亚洲的报道，北约驻东京联络处将用作与日本、韩国、澳大利亚和新西兰的沟通，初期定员1人，但近期有消息称可能大幅增加编制，经费很可能由日本承担。有观察指，北约在新战略概念文件中将中国列为系统性挑战，日本此前也将中国定位为前所未有的最大战略挑战。北约和日本方向一致的观点正在双方内部深化。美国《时代》杂志近期刊出对岸田文雄的专访，杂志用的标题是“日本的选择”，首相岸田文雄欲摒弃数十年和平主义，令日本成为真正的军事强国。不过，这一标题随后遭到日本外务省的抗议，《时代》之后将网络版标题修改为“一直保持和平主义的日本试图在国际舞台扮演更积极的角色”。作为主导的力量，美国主导北约，就意味着它主导了整个西方的防务事务。从这个意义上来讲，能把北约拉到亚太地区来，有助于美国人实现他在地区上推行他的军事霸权。那么，作为美国的小弟忠实的盟友，日本也想通过把北约拉到国内来，进一步的加入、融合到整个西方世界中去，以抬高他自己的政治地位，抬高他自己的所谓军事地位。近期，美国重拾冷战意味浓厚的岛链战略。美国海军核动力航空母舰尼米兹号计划5月19号起泊靠日本长崎县佐世保市的美国海军佐世保基地数日，这将是美国航母继2014年8月后再度泊靠佐世保。据日本朝日新闻报道，尼米兹号率领的美国第11航母打击群将在日本举行交接典礼，因此尼米兹号配合靠港。据悉，在美国海军部署于神奈川县横须贺基地的里根号航母定期维修之际，尼米兹号进入美国海军第7舰队的管辖区域，接受监视活动以及持续与各国海军联合训练。此外，美国上个月增加4个在菲律宾的可用军事基地。美海军陆战队滨海作战团还现身美菲肩并肩联合军演。据日本 NHK 电视台报道，第2支滨海作战团将于2025年部署在冲绳。The unit set up tents at the Commercial International Airport. The Lalo Airport itself is strategic for many reasons. The northern Luzon area is as well. And then this actually ended up providing a great training area that we could work on some of our jungle skills, our patrolling packages in coordination with the Filipino Marine Corps, who know this area very well. 美海军陆战队滨海作战团是去年3月通过整编夏威夷部队而成，专门执行远征作战任务，主要应对的是现代作战常见的导弹攻击。其特点是短小精悍，讲究小单位高效率，在射程内的多个离岛上确保攻击据点，阻止敌方舰艇或战机进入。由于队员组成可机动性打散，因此不需要专门的基地作为据点。美国海军陆战队司令戴维伯格声称，派驻滨海作战团与日本自卫队紧密合作，要让中国军队无法轻易进入太平洋。The MLR deployment will involve between 1,800 and 2,000 soldiers.
But Washington says the overall number of U.S. troops stationed in Okinawa will not increase because it will reorganize the forces already there. The Japanese government says the MLR will bolster deterrence and the response capabilities of the Japan-U.S. alliance. 美国在这部署这些兵力，应该就是说做无用功。因为如果说是两栖作战力量在没有制海制空权的情况下，是无法随行两栖大规模作战的。不管它部署再多的这种海军陆战队也好，陆海滨海的这种作战团也好，对于整个的地区形势来讲，只有恶化作用，但起不了那种所谓的根本的扭转战局的作用。英国广播公司注意到，拜登正寻求与所谓第一岛链盟友国家合作来应对中国崛起。观察指出，美军势力不仅在台湾岛以北的冲绳继续强化，还增加了与台湾岛以南的菲律宾军方的合作。多年来一直宣称要用岛链战略来牵制中国的美国海军战争学院海洋策略教授詹姆斯·霍尔姆斯认为，现在美军在亚太地区的部署类似于过去冷战初期的态势，回到了海上战略领域。实际上，把第一岛链盟友不断往前拱的同时，美军自己的部队部署方向则是往第二岛链后撤，其中关岛基地的战略性凸显。美国国防部2023财年国防预算以太平洋威慑倡议专项的名义中编列61亿美元经费，用于推进关岛防御、导弹预警和跟踪能力建设。今年1月，美国海军陆战队还在关岛举行了布拉兹营海军陆战队基地的启用仪式，这是自二战结束之后70多年来美军在关岛建立的第一个同类基地。此外，美国空军也在位于关岛附近的天宁岛扩建机场，预计将部署14架大型空中加油机，以支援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有分析指出，关岛距离中国仅3000公里，早已不安全，因此美军也申请超过8亿美元来强化当地的导弹防御体系，用于第一波防御架构设计和开发。据悉，这一防御架构将包括在20处地点增加感测器、雷达与通讯设备，整合终端高空区域防御系统及萨德使用的 AN-TPY-2 型 X 波段雷达，以及美国海军宙斯盾驱逐舰上的 SPY-6 雷达系统的数据，提升即时预警能力。We are driving to meet Indo-PACOM's requirement for a persistent 360-degree layered defense capability on the island against simultaneous raids of cruise, ballistic, maneuvering, and hypersonic missile threats. We are delivering operational capability in phases to meet these clear warfighting needs. 从目前情况看，美国人对现在的所谓弹道导弹威胁，特别是高超音速导弹的威胁，看的是越来越重。至少在心理上，它已经造成了很大的压力了。他在关岛这个方向部署这种反弹道导弹的这种武器装备，实际上并不能够有效地预防我们讲高超音速武器。除了它速度快，还主要的一个，它有非常强的这种机动变轨的这种能力。从目前现有的情况看，能够有效防御这种高超音速武器的这种技术兵器，从目前来讲，还是整个世界上都是比较缺乏的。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在G7广岛峰会召开前夕，美国海军尼米兹号航母打击群将风尘仆仆地停靠日本佐世保美军基地，这是时隔9年再次由美军航母光顾佐世保。另一方面，日本媒体透露，北约计划于明年在日本东京开设联络处。有评论称，这是日本政府引狼入室。您对此怎么看呢？是的，佟迪。先说老舰尼米兹，这是美国海军现役年龄最大的一艘核动力航母了。自1975年5月服役以来，舰龄已有48年整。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尼米兹级的设计寿命为50年，它上一次进行中期大修更换核燃料要追溯到2001年，也就是说，它这一次光顾日本可能是它服役生涯的最后一次远航。按照原定计划，尼米兹号将在2025财年退役，接替它的将是福特级的2号舰肯尼迪号。美国联邦法律制定的11艘航母原则将得到延续，一个态势值得关注。眼下的这几个月可能是美国海军在亚太地区部署兵力的一个高峰期。里根号航母打击群前不久从日本横须贺出发开始部署，美利坚号2级戒备群在日本佐世保基地停靠，尼米兹号航母打击群离开了南海，正经由第一岛链快速向日本进发。马金岛号2级戒备群则在菲律宾的苏比克湾停靠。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美国海军这段时间在地中海、大西洋、欧洲方向上基本没有部署主力舰。一言以蔽之，别看俄乌冲突打得激烈，美国的眼睛实际上一直在盯着亚太方向。
再说北约与日本眉来眼去，日本是一个赌性很大的国家，日本民众当然知道将北约引进家门是引狼入室，但有恃无恐的日本自民党政府就是要把亚太这池水搅浑了。考虑到美日韩军事同盟的军事合作质量其实丝毫不亚于欧洲的北约国家，日本这么做无非是想把北约的那些欧洲兄弟拉到亚太这张棋盘上，增加自身的筹码。另一方面，已故前首相安倍晋三的日本国家正常化当中很重要的一个实现路径，就是让日本自卫队走出亚太，与北约眉来眼去，恰好就给了日本这么一个关注欧洲事务的跳板。另一方面，美国国防部导弹防御局本月透露，美军将在关岛建立一个全方位的弹道导弹防御系统，以抵御中国和朝鲜的潜在攻击。那么，吴先生，美国为什么现在突然想起来要保卫关岛了呢？二战太平洋战场上，美军与日军曾围绕关岛进行过一场血战，围绕附近的马里亚纳群岛也曾爆发过数场海空大战。这段历史告诉我们，关岛之于西太平洋的海权争夺所扮演的关键角色。如今的关岛战略价值就更高了，它是美国在太平洋所谓第二岛链上最重要的军事要塞。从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出发，西边是菲律宾，西北是中国台湾省与日本的所谓第一岛链，向东则可退往夏威夷珍珠港。可以说，关岛是美国在西太平洋上承前启后的一个关键的战略节点。关岛还有一个特点，它是美国的管辖属地，与冲绳乃至日本本土的驻日美军基地不同，美军在关岛上扩建军事设施是不需要跟别国政府勾兑博弈的，这将省去不少的繁文缛节。美国为何现在突然想起来要给关岛配备所谓全方位的导弹防御系统了呢？因为在美军的想定里，亚太地区未来几年最有可能爆发两场军事冲突，一个是朝鲜半岛，一个是台湾海峡。只要美军想要介入这两场冲突，关岛都会是一个至关重要的战略节点，容不得半点差错。以人类目前的科技水平，弹道导弹突防与拦截这场博弈依然是矛强于盾。美国其实并没有把握真正护住关岛城门不失。一方面在研究部署导弹防御系统，先把面子守住；另一边也在加紧推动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的混凝土防御工事修建，把里子守住。但无论五角大楼如何妙算在先，未来这场与中国的太平洋战争一旦开打，其结果都一定是毁灭性的。其实美国军方早就意识到了这一点，只是华盛顿的政客们大都还活在所谓美军天下不武的旧梦里。可是，光凭将军们苦口婆心的劝说，智库们千方百计的游说，以美国当下的财政状况，又能改变得了什么呢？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来关注俄乌最新局势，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即将启程赴乌波法德俄5国，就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同各方进行沟通，受到国际社会欢迎。然而，北约继续拱火。继美国宣布援乌12亿美元之后，英国要给乌军提供射程可达300公里的远程导弹，而一直在军援问题上比较克制的德国，甚至抛出27亿欧元的武器援助项目，而泽连斯基也赴德国访问，表示感谢。除了英国，德国也加大援乌力度。德国政府13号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价值27亿欧元的军事援助，这也是该国最大的一笔援乌计划。完全打破了此前德国在这一问题上的谨慎态度。德国《民进周刊》报道称，这份一揽子军事援助计划包括30辆豹一坦克、20辆黄鼠狼步兵战车、15辆猎豹式防空坦克、近100辆装甲车，以及4套 IRIS-T-SLM 防空系统。此前有媒体报道称，乌军防空导弹将在5月底耗尽。德国防长皮斯托瑞斯则表示，将在必要时进一步支援基辅。这笔军事援助不是短时间会运交，但毕竟在整个声势上和国际对于乌克兰支援的力度这个象征性来讲，我认为意义还是比较大哦。未来除了德国以外，欧洲相关国家会不会也加码跟进？如果已经形成一个这个骨牌效应，哇，各国仍然持续加码，对于乌军。我认为不只是大反攻，即使是确保目前战局的稳定，
都有很大的效果。此前，由于德国在援乌问题上的克制态度，德乌两国还爆发外交风波。去年4月，泽连斯基甚至还拒绝与德国总统施泰因迈尔见面。但随着德国军援态度的软化，两国关系改善。德国之声电台报道称，当地时间14号，泽连斯基抵达德国首都柏林，这是冲突以来他首次访问德国，属于一系列欧洲行程的一部分。德国空军公布，泽连斯基于周日凌晨从罗马出发，前往柏林。所乘坐的飞机有2架德国战斗机护航。德国媒体报道称，柏林的火车站等地加强了戒严，可能是为了掩人耳目。另据德国法兰克福汇报消息，泽连斯基也没有入住柏林的酒店，而是住在一个特殊的地点。有推测认为，这个地点很可能是德国国防部大楼。14号上午，德国总统施泰因迈尔在其官邸贝尔维尤宫会见泽连斯基。泽连斯基在宫内的留言簿上写道：“在乌克兰现代历史上最困难的时刻，德国已经证明是我们真正的朋友和可靠的盟友。我们将共同赢得胜利，并将和平带回欧洲。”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您好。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高调访问德国，并得到德国最大规模军援。那您怎么看待乌克兰局势呢？主持人好，你说的不错。泽连斯基访问德国呀，虽然行程没有公布，但是调子很高。最重要的是，德国呢是对乌军援第3大国，第一呢是美国，第2是英国。而这次军援计划呢，将是德国在战争爆发至今对乌克兰的军援近乎翻倍，以往的军援加起来呢和这一笔相当。德国的大规模军援和泽连斯基的兴奋呢，一扫开战以后德国对乌军援的犹豫，表明德国对乌克兰的立场明显改变了。我们知道呀，舒尔茨访问基辅呢是和其他欧洲国家领导人一起去的，没有单独去过。在向乌克兰提供豹二坦克上，德国呢也是犹豫不决。但是现在啊，德国似乎一改过去的瞻前顾后，变得果断起来。从德国的态度转变，再到美国提供12亿美元的新的对乌军援，英国呢对乌克兰提供中远程巡航导弹，我们可以感知到俄乌军事冲突呢将进一步的加剧。泽连斯基和舒尔茨刚举行的记者会，他说呀，这个现在呢是在年底前结束战争的决定性时刻，这就暗示了乌克兰和德国呢都希望尽早的结束战争。但是呢，在走上谈判桌前啊，这个欧美呢将再一次对乌提供大规模的军援，期望呢这个乌军呢在战场上赢得谈判的筹码。俄乌间呢显然有一场决战。中国特使明天将出访首战乌克兰，那么为什么西方一方面说欢迎和平解决，一方面又在供货郊游，提供军援呢？在中国特使到达乌克兰之前，泽连斯基呢高调访问德国，并获得大量武器，就是在积累谈判的筹码，来测试中国的和平计划，看中方如何出牌。泽连斯基回到基辅呢，必然以这次访问的成果来与中国特使讨论俄乌局势。但是呢，中国特使的出访呢，是去深入了解各方的意见，以中立者的身份呢，争取促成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因此呢，泽连斯基的这个筹码呢是无效的，至多呢是增加了劝和促谈的复杂性。那么美西方为什么一个方面呢说欢迎和平解决乌克兰危机，一方面呢也要在增加军援、供货郊游呢？这说明了西方的所谓欢迎和谈是假，持续战事是真。其中有2个原因，一是欧美间呢出现了裂隙，需要持续援乌抗俄来加强团结，不至于出现新的分裂；二是从战场形势看呢，乌克兰呢并不处在优势。开战以后，乌克兰丧失了15%的领土，4个州宣布独立。即使呢将来要进行谈判，乌克兰还需要夺回更多备战领土，那么才有筹码谈判。普京说过呀，这个俄乌要对话，乌克兰呢必须首先接受失去的领土。因此呢，美西方在对乌军援上加码，不仅扩大军援规模，也加码呢给乌军啊更为先进的武器，要乌军呢从俄罗斯那儿夺回一些领土。那么按照西方的观点呢，现在啊俄罗斯还不想通过和平谈判来解决问题，那么就用军事行动来缩小俄罗斯的优势，最后呢逼俄罗斯谈判。至于德国呀，它本身呢也是俄乌冲突的受害者，为什么还要这个提供军援扩大战事呢？一个重要的原因是德国呀从俄罗斯那儿得不到什么好处了，比如说廉价的石油天然气，北溪管道被炸以后断了
这个俄的能源渠道。刚刚结束的7国集团财常会决定了7国和欧盟将进一步缩小使用俄罗斯能源，包括阻止一些俄能源管道的重启。那么直到呢俄乌冲突得到解决。所以德国是希望以增加军援的方式来推动冲突尽早的结束。这个逻辑呢有点荒诞，但呢它就是现实。好的，谢谢陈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美国国会议委员会日前叫嚣所谓制裁29名香港国安法指定法官。国务院港澳办、外交部驻港公署相继强烈谴责美方行径，表示以港恶华将自食其果。值得注意的是，就在不久之前，英国议会也炮制了类似报告。美英合伙唱戏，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值得注意的是，在美西方指手画脚之时，黎智英涉嫌违反香港国安法案件的审理各项法律准备工作也在按计划推进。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日前建议，美国政府引用联邦涉港法律制裁至少29名香港国安法指定法官，肆意抹黑香港国安法和特区司法制度，叫嚣对香港国安法法官实施无理制裁。国务院港澳事务办公室发言人14号发表谈话，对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举行所谓听证会，并发表所谓报告，肆意抹黑香港国安法和香港特区司法制度，叫嚣制裁香港特区法官的卑鄙无耻行径，给予严厉谴责，强调香港特区司法独立绝不允许美国政客干涉，中央政府坚定支持和全力保障香港特区司法机关和司法人员依法独立公正履行职责。此前，外交部驻港公署也已发表声明，批评美国无良政客口口声声标榜尊重法治和司法独立，却公然践踏法律公义，一再挥舞制裁大棒，妄图搞政治恐吓，为反中乱港分子撑腰张目。香港司法机构发言人同日也表示，香港司法机构强烈谴责任何向法官和司法人员，包括香港国安法下的指定法官施以不当压力的企图。这些企图是对香港的法治、独立司法制度以及法官和司法人员做公然和直接的侵犯，绝对不能接受。发言人强调，什么案件会诉诸法庭，并非法官和司法人员控制，但案件一经提交法庭，法庭就必须严格依法处理。所有法官和司法人员会继续按照司法誓言，坚定不移履行职责，秉行公义。那这一次美国国会的委员会呢，要制裁香港的国安法官，应该说非常蛮横无理的。那它不仅是美国对香港这个干预主义的一个继续，而且呢，它会严重的去损害香港的这个司法独立和法治的地位，连带然后对香港的金融中心的地位呢产生一定的冲击和动摇。那么如果这个有关的煽动行动以及这个影响产生了具体的危害后果，那么我国是可以从中央政府层面以及特区政府呢，可以依据有关的法律呢进行这个反制，包括对有关委员会的成员那么进行相应的这个制裁。值得注意的是，美国国会这份报告还提及黎智英案，妄称该案反映了言论及新闻等自由削弱。这套说辞与上月底英国议会的同类报告如出一辙。北京航空航天大学“一国两制”法律研究中心执行主任田飞龙告诉深圳卫视记者，在干预香港问题上，英美相互配合，其中美国主导，英国则不遗余力充当配角。英国这个想象着试图这个维系着与香港之间的这个特殊关系，那英国在香港有大量的这个代理人以及代理的这个利益。那英国的议会以及英国的这有关的干预势力呢，那么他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用香港牌来遏制中国，来配合美国来干预香港事务的机会。黎智英是香港首位被起诉国安法下勾结外国或境外势力危害国家安全罪的被告，依法最高可判处无期徒刑。实际上，他罪行累累，自2020年2月起，因涉及多种罪名多次被捕。2020年底，香港终审法院驳回黎智英的保释申请。当时，新加坡联合早报指出，黎智英是否获准保释固然不会影响其最终判决，但香港终审法院对于香港国安法有关保释条文的阐释和判决却是意义深远，确立了国安法的2大原则：一是违反国安法者基本上是不能保释，为保释设下了超高门槛；二是重申人大订立国安法具有不可质疑的权利。一些大状以所谓公民权利和政治权利国际公约企图推翻国安法，只是徒劳。中院的裁决维护了国安法的法律效力以及阻吓力，
也避免再引发一场严重的限制风波，打算重金聘请英国律师欧文抗辩。值得警惕的是，这名英国律师还没确定能够出庭，就急不可耐地对媒体声称要与英国首相苏纳克商量黎智英案，彻底暴露了他将司法案件政治化的险恶用心。去年底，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通过的关于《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法》第14条和第47条的解释指出，不具有香港特别行政区全面执业资格的海外律师是否可以担任危害国家安全犯罪案件的辩护人或者诉讼代理人的问题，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法》第47条所规定的需要认定的问题，应当取得行政长官发出的证明书，再一次给香港法律界正本清源。驻港国安公署发言人当时强调，全国人大常委会的法律解释同香港国安法具有同等效力，香港特区行政、立法、司法机关必须遵从和执行。相信香港社会各界一定会珍惜香港来之不易的良好发展局面，全面准确、坚定不移贯彻一国两制方针，坚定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保持香港长期繁荣稳定。香港立法会议员、全国人大常委会香港基本法委员会委员梁美芬认为，外籍律师维护的主权及安全属于另外一个国家，尤其所在国家可能涉案时，很大可能有利益冲突，也有律师会向谁展示忠诚的问题。加上相关案件牵涉不少国家机密，也可能会引发政治尴尬。另有观察指出，这么看来，为什么黎智英想聘请的英国籍律师十分积极想要接下辩护的动机就相当清楚了。根本原因就是这个黎智英呢，忠实的充当了西方势力干预香港事务的这个代理人的这个角色。泰国14号举行2014年政变以来的第2次全国大选，各党的激烈竞争就要见分晓。民调显示，现任泰国总理巴育遭遇较大挑战。前总理他信的小女儿为泰党的佩通坦希纳瓦和前进党的皮塔利姆加卢恩拉特等反对党总理候选人支持率飙升，处于领先位置。当地时间14号下午5点，泰国国会大选投票结束。泰国当地媒体泰国头条新闻的出口民调显示，在野党具有优势。当局预计投票率达85%。泰国政府出动近15万警力，在全国逾9万个票站维持秩序。警方日前在汶干府拘捕了一名涉嫌贿选买票男子，搜出大量钞票以及村庄居民名单，怀疑他利诱选民按指示投票。寻求连任的69岁泰国总理巴育兼国防部长早前在首都曼谷投票。巴育具有军方背景，曾是泰国皇家陆军上将与全国维持和平秩序委员会主席。他也是前任国王普密蓬在位期间最后一任总理，也是巴吉拉隆功继位之后的第一任总理。2014年，巴育在军事政变后上台，曾加入人民力量党，今年初转投泰国人团结建国党。但民调显示，该党的支持率约为1:2，而两个最大在野党的支持率都超过30%。选前民调显示，代表最大反对党为泰党的佩通坦呼声最高，他的父亲及姑姐分别是流亡的前总理他信及英拉。佩通坦现年36岁，与他信及英拉一样，他的支持者以农民为主。为泰党承诺，假如胜出，将在3年内不会要求农民偿还贷款及利息。I don't have any concern. I just I'm just cheering for Thailand for the people to just come out and use their rights. That's all I wanted for now. 另一大在野党皮塔领导的前进党倡议去军事化和改革君主制，更受年轻选民欢迎。据悉，泰国约有330万年轻手头族。进入5月以来，皮塔的民调支持率已经反超了佩通坦。根据泰国国会2021年表决通过的宪法修正案，将大选投票方式改为2票制，选民需要投2张选票，1张选政党，1张选议员，而政府总理由750名两院议员投票，过半数门槛即当选。由于上议院250席全属军方委任，外界估计，即使为泰党成为最大党，军方未必支持该党领袖佩通坦做总理。佩通坦和巴育的较量成为本次泰国大选的最大焦点。佩通坦极为活跃。5月1号，他在社交媒体官宣2胎产子，生产2天后立即返回拉票活动。佩通坦所在的希纳瓦家族是著名的一门3总理，他的父亲他信是泰国第23任总理，为泰党创立人，
前泰国皇家警察中校和商人。他姓的妹夫宋猜翁沙瓦是泰国第26任总理，他姓的妹妹英拉是泰国第28任总理，也是泰国史上第1位女总理。泰国媒体报道称，他姓家族与泰国军方缠斗近20年。2014年，泰国军方发动政变，推翻英拉领导的为泰党政府，巴育出任总理并执政至今。英拉则在2017年8月出走海外。此次大选被视作双方的新一轮较量。为泰党呢，在经历了不管是塔信总理时期还是英拉总理时期，全部都是在大选中取得了绝对性的胜利，而被这个军政府呢来进行军事政变而拉下台的。所以几次的选举中的为泰党可以是说都是泰国人民自己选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政党，它是占得了这个民意的大多数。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在塔信时期和英拉时期，他们当时为泰党所提出来的这些惠民的政策，很多在现在都还有在实际沿用中，所以他们还是很多的选民，很多的泰国的民众对于为泰党可以再次回来抱有很大的期望。值得注意的是，巴育14号表示，这次投票结果将是对泰国国家制度的一次检验。11号，泰国皇家陆军总司令纳隆班承诺，即便大选之后出现政治动荡，泰国也不会回到军事统治。不管怎么样，泰国不能再进行军事政变了。如果再进行军事政变，就真的是和所有的这个时代和泰国的民心是完全逆其道而行，同时也会把泰国置于非常难堪的这样的一个境地。泰国主流舆论希望国家顺利完成政府换届。泰国兰士大学政治学助理教授万威基表示，泰国社会长期以来偏保守，因此普遍认为军队具有更高的道德水平，因此默许军方人士掌权。泰国资深媒体人巴维认为，泰国社会的分歧很大，因此对很多基本性问题难以达成共识，但他们都认为当前的社会环境已经发生了巨大变化。泰国人更希望各派系政治力量进行全国性对话，建立新的社会契约，以为国家赢得长久稳定的发展机遇。